把握月下老人诞辰，不少善男信女前来慈云寺向月下老人祝寿，准备好甜蜜的糖果及饼干，祈求好姻缘。希望讲，我那老人做吼，会当安尼牵一个好姻缘啊，我的小孩儿吼，啊会当有一个吼好姻缘啊来做伴呢。不止单身男女把握时机求好姻缘，其实已婚人士也可以向月老祈福。来拜月老哈，不限于说未婚男女的求姻缘，已经结婚的人呢，也可以来拜。那就是拜月老啊，求夫妻啊能够婚姻永固哈。那我们另一半啦、啊，能够把咱的手哦，砍掉掉。掌管着人间男女姻缘的月老。亮白的长胡子，脸泛红光，左手拿着姻缘簿，右手拄着拐杖，不管在哪一个朝代，都是极受大众欢迎的神祇之一。在月老诞辰这一天，慈云寺准备鲜花及甜食向月老祝寿。月下老人的圣诞千秋啊，我们那个慈云寺弄很多鲜花，还有糖果来拜拜哈。我们那个月老是蛮灵验的。有的是求婚姻成功，他们是很低调的来答谢。慈云寺的工作人员啊，平时啊，偶尔都会接到有信众啊拿这个喜糖过来，那时候我们就知道哦，原来啊，他们这个已经能够如愿以偿了。向月老祈求红线，觅得良缘。相传在月圆之日所祈求的愿望都会成真。男左女右，那绑在脚踝那边。当然，如果我是建议，比较建议就是说，自己哈从外面买整捆的来，因为哈整捆的拜完以后拿回去，那绑完有时候难免就是弄脏啦、洗澡弄坏掉等等，那就那整捆里面哦，自己再剪一剪，再绑上去。祝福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追求到自己的幸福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